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18年4月21日。今天这一次的读报点评节目，准备来谈谈有关金正恩的情况。这一两天来啊，这个柳暗花明又一村呐、人们都感到意外啊。这个金正恩在4月20日啊，这个在劳动党叫七大三中全会上，提出了一个新的啊，这样一个规划，也是一个承诺，就是从21号开始啊，这个小火箭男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呀。他承诺呢要停止啊这个核试验和这个导弹试射，要把这个精力啊由过去啊这个既定的啊搞核讹诈，转向了什么呢？经济建设啊。这个从外界看来啊，有一点类似像中国1978年世界三中全会的时候啊那个路线，要改革开放了啊，不搞阶级斗争那一套。但是呢，我跟你讲，坦率的说啊，我不太相信他，因为这个小火箭男他这个有点像他的爸爸和他的爷爷啊，这三代人呢，这个没有什么信誉。这个国家好像是自从50年代啊，这个朝鲜半岛这个战争战事结束以来啊，好像是美国和中国两个国家由于种种原因啊，这个冷战思维啊，造成了这两个国家非常微妙的关系和现状。这小火箭男像他的这个父辈一样啊，就是在两个国家当中啊，巧妙的周旋。这个劳动党也不劳动啊。专门靠这种实践这种敲诈，这个靠这两个国家养着他，当主要是靠中国啊，就对他进行经济援助啊。那么从现在看来呢，一旦他恢复了和美国这个正常这种交往啊，我估计将来啊，美国也要在经济上啊给他一些好处啊。这个他是有条件的，但是不管怎么样啊，现在这个朝鲜半岛这个和平战事啊，获得了一点希望。不论是朝中的关系啊，还是这个朝鲜、韩国的关系、朝美的关系，以及和周边国家日本的关系啊，都较之于过去有一些改变。尤其是最近，小火箭男去了这个北京啊，拜访了这个中国这位大哥啊，在他们眼里他是他的靠山呐。那么好像受到中国改革开放的一些影响，说不定是因为参观了这个中国这些经济啊，这个科技的发展，这些现状受到一点这启发啊，而且习近平或许对他也有些这个有些建议啊。那么小火箭男也许是真心的啊，要和美国这个改善关系，那么呢，把以前这些精力啊转到这个经济建设方面，也有一种可能就是暂时耍花招啊，用这些华丽的辞藻，这个忽悠美国和中国，因为他讲到这个要把这个讲了3点啊承诺啊，我看一个是停止这个核试验啊导弹试验，关闭第二是关闭这个丰西里啊，这个试验场。那么再就是承诺要这个以经济建设为中心啊，但是他有一个前提条件，他讲的是这个在不受到核威胁的这个挑衅的前提下，那么给我的感觉好像他是要保留他这个没有要销毁啊核武器的这个意思，也就是说呢，他这种承诺并不是外界啊这个善良的啊，所期待的那种，也就是这种是不可逆转的这种方式啊，彻底的销毁已经拥有的核武器和这些导弹的设备啊，这个好像还是有条件的。那么当然了，这个他有他的一些计谋啊，他不仅是有这个承诺，而且还答应要在这个我看到《华尔街日报》啊这个一个报道，4月21号一个报道。
说在这和美国搞这个峰会啊，这期间要释放三个美国人呢、啊，其中有一个被过去被当成间谍啊，也是强加的莫须有的罪名啊。简单的讲，就是朝鲜嘛，北韩的绑架的美国人质，这个小火箭呢，总是用这个核导的试验啊，这个特别是2017年9月3号6次的核试验，10月29号的啊，这种核弹头啊，这个可以啊，这个通过这个洲际弹道导弹打到美国去啊，这种恐吓，用这些东西啊，这个绑架了这个整个的形势。那么这一次他讲的表面好像冠冕堂皇啊，说是他已经是拥有了这个核武器了，这个目的已经达到了，下一步是发展经济。实际上，他是因为中国和美国呢联手的制裁啊，造成他的经济上非常困难啊。另外，形势非常危急啊，真正触怒了老川普，那么中国在支持，那很可能一举就拿下了这个制造这个朝鲜半岛这个局势不稳定的一个总的根源啊。所以，这个金正恩较之于他的父辈，我认为啊，可能聪明的一点就是什么？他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精明啊，也是仿照中国当年啊，用这个乒乓外交打开了中美的大门啊，友谊的大门。他搞了这个平昌冬奥会啊，借这个机会改善了，先是改善了和韩国这个关系，然后呢，利用韩国这种急于啊想这个保持和平啊这个心态，用他的游说美国啊。那么，再用中国这个临近他这个国家哈、啊，这个和习近平改善关系，又影响了这个美国，所以美国老川普这个承诺啊，就是要在近1、2个月吧，要见这个金正恩。假如美国这个总统啊，真的是不论是在中国还是在这个瑞士还是其他地方啊。或者在板门店见了这个金正恩了，那就等于说承认了啊，这个北韩是一个拥有核武器的一个大国了，也就北韩就摆脱这两个国家对他的一些控制，完全是一种平起平坐啊，来这个对话了。所以这个小金正恩基本上达到了自己的目的了。那么下一步他搞这个所谓的改革开放。到底是能不能像中国这个改革开放这样啊？现在很难去预测，也说不定哪一天他出尔反尔啊，这个再去回到过去这种核炸的途径啊，也很难说。但是这个都很难预测未来的形势啊。不过从眼下，由于他这个峰西里这个实验场啊，离中国就是数十里啊，特别近的。因为那个地区过去，这个属于香港文汇报东北这个办事处的这个报道范围，所以我经常去这个延边州啊，延边自治州，朝鲜族延边自治州那些小城市，我都去了很多，延吉啊、珲春啊，这个等等啊这些地方，图们啊，我都去过，还是比较了解那里一些情况啊。也就是说，真的搞那个。这个核讹诈啊，继续发展下去，那当地那些经济啊，都受到很大影响，搞得人心惶惶的啊，很多人都要躲出去啊。这个核的污染啊，核的扩散，核的震慑，这都影响人们的正常生活。所以说，这个不管怎么样，他能够承诺放弃核讹诈，这的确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啊。所以说，我很理解啊，这川普。这种喜悦的心情，老川普啊，中国呢，在这方面也是，也是松了一口气啊。这个人们都期待着啊，在未来的一段时间内，这个金正恩能在什么地方和这个老川普见面啊？我觉得呢，他们见面的地点啊，最好能选择在中国。为什么？因为这个中国、美国啊。这个在这个朝鲜半岛这个和平的问题上，他们所扮演的角色啊，绝对是
这个非常重要的，非常吃重的，任何人都不能比拟啊，任何国家都不能去同日而语啊。此外呢，从这个金小个子啊，金正恩这个人的这个思想性格特点也可以看出，他非常多疑啊，他怕死，这个飞机不敢坐啊，坐火车，那坐火车只有到中国是比较方便的。而且中国这个如果保障他的这个生命安全，那是这个中国这种集权统治啊，也很容易做到。如果说坐飞机到这个，我看网上消息啊，说是有可能美国和他商量，去这个瑞士啊或者瑞典。这个估计和他以前的生活经历有关系啊，但是他自己一般情况下不太敢坐飞机啊，而且距离那么远啊，这他能不能接受，这是一个。这个，特别是如果是在平壤，那是不可能的。这老川普不放心了啊，所以说，就我个人认为啊，我建议啊，最好是能在北京。这个北京，中国这个习近平肯定高兴啊，那么老川普也会，这个面子上也过得去嘛。因为中国毕竟是个大国嘛，虽然是个专制集权国家，但是还是一个经济。实力仅次于美国的啊，第二大经济体。另外，他们之间也见过面啊，互相之间还是有沟通的这个渠道。那么，金正恩从交通方便的角度来说，安全角度，这个也可行。那不知道他们这些政治强势人物啊，都是政治强势人物了。不要看这个金正恩算是小孩子了啊，但是现在看来，这是。世界进入了一个强权时代啊，每个人都觉得自己能力很了不起啊，都要想拥有话语权，所以可能选择北京，我认为更好一点。如果是这样的话啊，这就是使人们想起65年前的啊，这个塞马谢的停火，从那个时候开始啊，实际上这种战争的这种潜在的危险啊，从来都没有根除过呀。我想，我个人来讲，由于我的爸爸啊，也参加过抗美援朝战争啊。所以说，我对这方面真是充满着很大的期待啊，非常善意的、强烈的期待。这个俗话讲啊，"光脚不怕穿鞋"的哈。有小金正恩之所以能够绑架这两个大国啊，逼迫他们不得不这个把自己当盘菜啊，这个还和他要平起平坐，互相谈判啊。假如这个习近平真的回访了这个平壤啊和北韩，那就证明。和过去这个中国和北韩的关系啊，有点不同了。那么，川普在一见这个金正恩，那金正恩在整个北韩那更是了不起了。这个所以说，这个光脚的人啊，这个他不怕穿鞋的，穿鞋的人最后屈服了啊，还是要去拜访他，还要见面，还要谈啊，这没有办法。所以说，那么可以预见到。如果说习近平回访，随之而来，川普再见了这个金正恩，那么从此以后，我们可能这两个国家都要花钱啊，这个慷慨解囊啊，要养着这个金正恩啊、北韩呐、啊，这个很小的啊，一个像这个老鼠啊钻进了大象鼻子这样一个政权呐、啊，所谓的什么改革开放啊、经济建设，我认为啊，这都是他。这个忽悠别人外界的啊一种托词，那么但是啊，实际的局势就是这样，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啊。有的时候你为了求得局部的这种和平啊，不得不做一些妥协，做一些退让。虽然很心痛啊，自己国家人民辛辛苦苦创造了财富啊，就是创造了税收，按道理讲应该改善自己国家老百姓的这个生活。但是不得不拿一块钱啊养着他，养着他还要看他脸色啊。他有时候不高兴，可能有可能再翻脸啊，再整事儿啊。因为他毕竟已经啊这个拥有了核技术了，虽然他已经承诺啊不转让这个核技术，但是他的承诺，这我认为这是很悬呐。这个说这件事情啊，我认为只能暂时的缓解啊这个朝鲜半岛的局势啊。人们都是担心啊，未来一旦发生这个核战争啊，人类就归于毁灭了。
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不得不忍疼割爱呀，拿出一块税收，拿块财富养着这北韩。所以说，从穆总这个意义来讲这次这种所谓的和平这种半岛的局势的这个重新的出现我认为这个东西还是很悬呐。所以不可能是个预言家就是100%的预言家。我看很多研究这个朝鲜半岛战争的局势的这样所谓的这些这个撰写了很著作的一些这个资深人士写了很多文章他也不敢去这个100%有把握的预测将来怎么样，只能走一步看一步那么不管怎么样，一个是他能获得暂时的和平，特别是我的家乡周围这些地区能够人们能够安居乐业，这个我觉得就是一个天大的好事这是有关这个北韩叫金正男这情况因为我不是这方面专家我就是纯粹是瞎议论的。那么再来谈谈国内国内我觉得现在目前这个非常的这个令人比较担忧的就是关于这个法治建设这个方面的确还存在着很多的问题。前一段时间我也讲过讲到了这个著名的维权律师709律师这个王全章他这个太太李文竹学习孟姜女寻找自己的先生，要求呢这个司法的这个部门关于他的先生的下落给一个准确的消息他提出的观点非常明确有罪就判刑，无罪放人结果他这种寻夫的行动进行了6天，现在遇到很大的麻烦就是说受到这些有关的国保国安的干扰那么看到4月19日有新消息是李文竹呢在这个汪肖岭刘二米、袁珊珊还有两位律师谢阳等，他们的陪同下前往这个天津第二看守所要求见这个自己的先生，因为他的先生转到法院这个案件已经1年2个月，按道理讲应该是有一个着落了，最起码这个即使不能马上宣判最起码让他的这个家人这个聘请的律师能够就是会见犯罪嫌疑人，这是完全符合法律的规定但是据我现在观察看好像这里出了很大的麻烦。有一种观点认为说是好像是因为他不认罪他很坚强，因为这个证据方面他有些异议。那么709这个律师大部分都已经了结了这案件他成了最后一个，就是因为他的态度非常的这个坚定我看好像不像，因为什么呢？因为吴干这个案子呢，这个已经了结了，我们看到了这方面关于吴干的很多的消息吴干应该讲是坚决不认罪这个同样已经宣判了，但是这个威武王全章拖到现在给我的感觉呢，好像这个案件，这个很可能，这个犯罪的嫌疑人他在这个看守所当中可能是出现了某种就是非常不太令人乐观的一种状况也就是说呢，办案单位这个不太好交代，那采取的办法就是什么呢？一拖再拖，能拖一天算一天，因为一旦公开这个消息。那么怕引起一些麻烦那么所以这个事情我觉得这个非常诡异的是好像这个公安这个系统在把这个案件在不断的就是拖延不断的遮掩但是呢网信办就关于网络这方面的一些部门却在好像给我的感觉比较同情这个李文竹及其这个他的一些朋友一些律师，因为什么？因为这个他们的家人这个拍摄的一些视频这些都发在网上，其中有的视频这个还通过发到我的微信这个我也把它转发到了
这个一些微信群。那也就是说呢，网信办这些主管部门的这个有关人员啊，给我感觉好像非常同情王全章啊和这个李文祖。那就显示啊，是不是有可能就是王全章在这个羁押当中啊，就出现了这个现在不好确定啊，有可能是这个致伤啊、致残，或者是更为严重的这样结果。那办案人员呢，就是遮掩，但是呢，这个网信办这一方面的一些官员啊，也就是可能19大之后上来的一些新的这些官员啊，当然也包括一些可能思想比较这个比较同情他们的官员啊，还是希望这个案件呢在网络上就是说公开啊，用舆论的压力啊推动这个案件的结局，因为这个案件属于一个历史遗留问题了啊，709这个意思就从2015年开始啊，这时间已经好几年了，也就是说人事做了变动啊，变动，但这案子现在已经就是这个拖了很长时间，就涉及到方方面面的人。那么一部分人可能是过去的这种办案人员，有一部分人是新的办案人员，所以舆论这个部门呢和这个办案这个没有保持一致。从这个目前我看分析这个舆论的迹象看啊，这个好像从公安这个口里有一些人，特别是负责这个网络信息管制的啊，他愿意把它放开，这样就有一个空间，才使这些信息啊，这个流动起来。我们看到在网络上，目前这1、2个小视频啊，都能真实、非常及时的反映了李文竹啊被困在家里啊，在他家楼下呀，这些国保国安这所做的一切，就这一点非常的诡异啊。那么呢，作为一个李文竹来讲啊，他的家属的确是。这个是一种神圣的权利啊，就是自己的先生，这个案子到底是什么结果？此人是生还是死啊？那么要有给一个明确的答复啊，要坚持下去啊。这个我认为呢，这个案件呢，可能还要拖一段时间啊。不管怎么遮掩，最后肯定要拿到台面上。那么这件事情，假如啊出现了非常不好的一种状况，会造成一种什么样的影响呀？这很难预测。那么，这是关于李文祖啊这个案件。那么，此外呢，我看到网络上还有这个金变灵哈，我看他发了一个消息，讲到这个就江天勇啊，就江天勇判了有期徒刑2年，那么正在关押在看守所里啊，说他的家人在4月18日就提出要这个探望他。有关方面是看守所的所长不同意啊，说是他要转到这个监狱去服刑，那么暂时不能会见。这个那么金变灵呢，就是发表这个短的文章啊，他就怀疑就是说江天勇啊，这个期间是不是受到了虐待？这个因为我经历过这种事情啊，就在这看守所里，你这个判完之后。有一段时间要等待，等待什么？等待上级啊，就是监狱管理局、省监狱管理局啊，把这些囚徒要这个发往啊，就是所在省的各个监狱，因为一个省呢都有很多监狱啊。那么这个叫这个期间，一般来说啊，就是在发往监狱之前这一段时间内，这个的确是一般来说啊，他就是停止你接见。停止会见的，因为看守所啊并不知道具体哪一天哪些人要发往什么地方，也就是说，这个发往这些服刑监狱这个指示啊，这个指令啊，这都是就是这个突发性的、临时的啊，这样的一种这个分配决定，一般情况下都是这样。也就是说，你囚徒不知道啊，有的时候管教的也不知道啊，管教只能知道就是这个羁押这个犯罪嫌疑人时间到了。判了有期徒刑，然后将前往这个押往啊监狱服刑。去哪个监狱不知道，一般来讲都是早晨啊，临时你正在这个看守所里正在这个劳动，他忽然间就喊这个喊你的名字啊，然后就把你带走了，上了车就押往监狱，一般都是这样。所以在这之前，他不告诉你
不允许你在一段时间内啊，不允许你这个家属来探望。也就是说，这个关押江庭勇这个看守所这个所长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啊，我看这个他有一句话讲的不好，他说是江庭勇说他不想进啊，我觉得他这个啊，很可能这个话引起了这个金变玲他的家人的疑问呐。实际上，这个看守所这个所长，假如要是对工作比较负责任的话啊，就把这个规定和家属讲一下，很认真解释一下，就告诉他我们这个也不知道究竟是哪个监狱，因为对这个囚徒的分配啊，发往哪个监狱啊，例行的办法都是这样。但是可惜哈，有些警察他往往是这个犯罪嫌疑人或者囚徒的家人，他给也给你当成是个囚徒啊。和犯罪嫌疑人来对待了，也是态度非常的这个蛮横，处理问题非常简单啊，讲话非常生硬，这样就造成了什么呢？误解和这个对立情绪啊。所以我看到这个金建明这个啊，就是这个疑问，我理解他的心情啊。我也是讲这个事情是根据我这个切身的经验啊，就是来舒缓他心里的压力呀、啊。根据我的这个体验啊，因为我经历过。三个看守所啊，两个监狱。这个江建勇经历的事情，我都已经经历过了啊。我想像他这么高的这个知名度，这个关注的这个舆论关注仍然没有停止啊。一般情况下，不会就是对他进行就是说这个公开的刑讯逼供啊，就是进行虐待。一般情况下，这个也很难讲啊。当然，我从我的经验来看啊，就是说。这个很可能还是这个看守所的所长在解释这个他的处境的时候啊，和有些规定方面啊，他这个缺乏应有的一种这个耐心啊，缺乏一种职业道德。如果这个警察应该讲忠于职守的话，按照国家的法律去规定啊，耐心的和人家这个家人解释清楚，好多事都可以，很多的矛盾都可以这个解除啊。那么关于律师啊，现在看来网上啊消息都很多啊。我看到不仅是李文足啊、江天勇，还有呢这个一个律师叫卢廷格，他是以前我在视频当中讲到了啊，我就不重复他的细节，就是他控告啊这个四川省啊这个一个会理县一个法院，这个控告到他的上级啊叫凉州。这个中院，但是这个中院啊，他有个纪检监察师，还是站在这个，还是在护着自己的下级呀、啊。这就说明什么呢？说明这个主要要想解决啊，这个公检法司利用手中的权力啊，践踏人权呐、啊，违背国家的有些规定啊，这个事情啊，根子还在什么？就司法体制的改革啊。因为你控告他到上级。他们还是一家嘛，公检法司啊，都在政法委引导下呀。我过去讲过嘛，就是政法委书记啊，是党管司法的象征啊。那么你即使控告某一个下边某一个部门，不管是公安局、检察院是法院啊，最后的协调部门啊，最后归结到一点，还是政法委呀、啊。也就是说，他在上面有人的话，他这个手心、手背啊，都是肉啊，都是他自己的事情。他肯定要护犊子，我平常讲就是上级也肯定要保护下级，也就是说呢，这个不会站在律师的一边呐、啊，所以这也是认识一个困局啊。那么同样的啊，还看到这个是屠夫啊，就是吴干，这个他的爸爸徐孝顺啊，说是3月29号，因为他被这个羁押了19个月啊，就受他的儿子的牵连呐、啊，这个案子也真是啊，令人就是说看了以后，令人就感到啊，就是愤怒啊。原本你是吴干这个案子本身就是个冤案啊，就他爸爸也受他牵连，押了19个月啊，他爸爸提出国家赔偿。那么呢，要提出赔偿，那么有公安部门啊，就是福州这个中院，就要开庭。开庭按道理讲，这个和这个案件有牵连的啊，有责任的应该是福清。检察院应该参加，结果他不参加，不理会啊。法庭审理的时候认为呢，福州市检察院应该参加，就以这个为理由啊，
把这个庭审延期了。嗯，通过这个事情可以看啊，这真是你要想告这个公检法司啊，你无论整到哪个部门啊，最后都归结到一点，就刚才我讲到的啊，还是一个什么呢？司法体制，他们是一家呀，不仅是一党执政啊，而且党管司法，党什么都管，什么权力都在党的地方领导人的手里。如果说这个领导人，你呢，假如是幸运的啊，碰上一个人品还是比较好的，假如说啊，那么可能就是这个还能善待善待啊，有些事情还做得过得去，但这种情况往往是不多呀，更多的是什么呢？不依法办事的，完全啊，这个你要想批评、控告、指责这些公检法司，那很难，这个很难呢获胜啊。所以这点可以看到啊，中国这个要想解决这些问题啊，刚刚讲到这些徇私枉法的问题啊，或者是违法乱纪的问题，只要涉及到公检法司的这些公权力啊，执行公权力的这些人，你要想这个民告官呢，非常难呐。另一起和这个律师也有关系啊，就是重庆，我看到网上披露啊，说三个访民说在3月28号啊。这个重庆有一个区级法院对他们进行审判，审判的罪名是什么呢？寻衅滋事。所谓证据就是什么呢？他们曾经因为自己这个维权啊，上访得不到解决，到北京中南海喊冤，然后呢又把这自己这个喊冤现场的一些照片啊或者这个视频发在网上，结果当地这些有关部门不但不解决啊，还加了个罪名，说他们寻衅滋事啊。这个就是我想到当年啊，就是重庆这个玻璃厂大兴那个年代啊，这个王立军搞那套东西，到了孙政才还是这样打压放民，现在换了陈敏尔了，十九大也开完了啊，你看历任了3届这个领导人，现在仍然呢，还是把老百姓这维权啊当成一个什么呢？当成犯罪啊行为啊。当然，这个案子到现在没有宣判啊。不过我看这个情况，这三个访民要想打赢这官司也很难呐、啊，说不定还要坐牢啊，加个罪名啊。说是不仅是三个这个访民遭到打压，他的家人也跟着遭殃。说他是这三个访民，这个一个叫何朝正啊。一个叫刘高胜，还有个叫肖成林呐、啊。说这个肖成，这个何朝正的太太，开庭之前要去旁听都不行啊。有关部门还把他国保国安把他拉到外地去强制旅游啊，拉到这个度假村里啊去旅游啊。那么王立军当年是把度假村当成大黑基地啊，现在是成了维稳这个场所了，就本质上都是一样的啊。这说明什么呢？说明主要的啊。就领导人的变更啊，口号的变更，并没有改变司法这种啊腐败啊，这种司法啊这种不能独立这个弊端啊，所以老百姓判了5年又5年啊，再判5年啊，最后还是在这个原地在画圈啊，走不出这个困境啊。其实维稳这些警察啊，如果能把这个维稳的经费啊拿出来，完全可以解决三个访民的这个个人的诉求，因为他们的诉求不外乎就是房屋被拆迁呐、等等啊，遭受的一些经济损失。这个经济损失离他们这个维稳的经费比较呢，那真是小巫见大巫啊。这是主要是什么呢？就是国家这司法这体制啊，这个自从这个周永康啊，这个郑法官这10年来啊，就是不断的就增加维稳经费，不断的打压这个访民啊，把这个当成了一个生意啊。他们呢，就是说通过这种不断的打压整访民，把自己的生意越整越大。他们不在乎啊，他是按道理讲，他们得提出这个要求给解决就行了。但是如果解决了，他们不就失业了吗？他们不想解决，就想这样无休止这样的一种啊。这种
缠斗啊，和访民这种缠斗啊，今天整这一拨人，明天整那拨人，哎，然后呢，用这种谎言欺骗上级啊，制造不稳定因素，然后骗取国家的维稳经费啊，所以造成了官民呐、警民的对立呀、啊。就这方面，我自己都有一些体验啊。你即使什么事儿也没有啊，因为你是一个维稳对象，你是他们假想敌哈、啊，他们故意向上级汇报你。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上级拿钱，拨钱拨物啊，拨人，安排人，然后呢，他再制造这些事端。到了敏感这个时期啊，就把你找一个地方给你，说是强制你旅游喝茶，哎，其实他们也是啊，混吃混喝混钱。所以从这个重庆这三个访民的遭遇可以看到啊，虽然陈敏尔现在。这个到了重庆之后啊，过去表扬过啊，也肯定过。这个他否认了厂大黑啊，也做了一些在法治方面做了一些工作，但是现在看来啊，没有进行根本的一种改革啊。所以我看到这些消息啊，联想到这个李文初啊，这个王全璋啊，江天佑、金变林、徐孝顺啊、吴干等等这些人的一些遭遇啊，就归根到底。绕了一个最大的弯儿啊，转了半天还是一个什么呢？就是一个司法独立问题，就政治体制的问题。如果有一个这个公检法司这些啊，不受党派的这个来操控啊，那真正能就法官啊，能够公正的凭自己这个专业的水平啊，这个去进行审判，公正的审判啊，我相信呢、啊，那国家就形势就和目前不一样了。但是非常的遗憾啊，这个当然同时啊，就是我刚刚讲到的，上述都是一些有事业心的啊，这样的律师啊，了不起的律师，但是有更多的律师在中国，就是顺从这个啊长官意志啊，出卖良心啊，赚钱呐、啊，把这个律师职业当成一个就是一个生意了、啊，就和这些维稳的警察一样了。那么也看到网上的消息啊，说是2月。8号啊，说浙江省曾经有一个律师事务所，有这个叫泽厚律师事务所啊，说是有一个这个姓胡的这个律师啊，我就不讲他叫什么名字了啊，说是呢给这个法官行贿啊，分2次行贿啊，一共80多万，这个数额很大呀。当然后来这个法官这个被判刑了啊，判6年，但这姓胡这个律师却。仅仅是被吊销了执照，按道理讲也应该判刑啊。像这样的靠行贿啊打官司，就是为了赚钱啊，出卖良心这样的律师，在中国也很多呀。他们是有很多人的生活过得非常富足啊，这就彰显了刚才讲到上述这些人权律师啊，你像这个王全璋啊，这个江天勇啊，等等哈、啊，他们的一种精神品格的伟大呀。他是我们学习的榜样啊，也是中华民族的脊梁，所以要关心他们，支持他们啊！愿所有的这个网友啊，都能够就是非常的关心李文足啊，这个多关注他所受到的这种遭遇啊。那么今天读报点评节嘛，就到此为止了，谢谢大家收看。明天是星期天，要停播一天，星期一见，谢谢。